留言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手艺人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加收藏哦。每天都会分享更多创意制作，我们下期见，谢谢观看。原从粉丝哪里买来的？朋友们都说小伙是冤大头，这破破烂烂的电视机扔地上都没人捡，一点用处没有。小伙笑了笑，并没有说话。小伙把电视机搬回家，奶奶看见这电视机直接惊呆了，好半天才缓过神来，说这可是几百年前的电视机，当时价值连城，也只有大户人家才能用得上。小伙也看出来了，奶奶很喜欢这个老物件，于是决定自己好好翻新修复一下，送给奶奶当做生日礼物。小伙二话不说，直接开始翻新。经过小伙10天10夜不眠不休超负荷的工作，终于让这台沉睡几百年的老物件涅槃重生了。看到这里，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型号的电视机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看小伙是如何翻新的，他又有着怎样化腐朽为神奇的技艺。整个制作过程非常精彩，也很解压，相信看到最后你一定会惊艳到底，明白为什么说高手在民间。到这里，整个制作过程已经接近了尾声。手艺人每天起早贪黑，努力搞创作，属实不易。虽说点赞是情分，不点是本分，相信你不会为这样的手艺人吝啬一个赞。
你的支持就是我们持续创作的动力，万分感谢。怎么样，有没有震撼到你？大家觉得小伙手艺如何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手艺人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加收藏哦，每天都会分享更多创意制作。我们下期见。